全球新观点提供您理财新视野，观众朋友晚安，我是陈思宁。美国最新的通膨数据，9月的 CPI 核心 CPI 指数年增率4.1%，创下将近2年来的最小增幅，也显示出联准会距离战胜通膨还很远，也让交易员对今年再次升息的押注是不断的攀升，而美债殖利率跟着走高，使得美股周四呈现跌多于涨，银行股大多表现不佳，只有费半是小幅收涨，也拖累台股今天开低，而盘中更是在 AI 股的走弱之下，指数是一度下跌将近100点，好在尾盘有电子全指股的撑盘，让中场跌幅收敛，跌幅下跌43点，收在16782点，守住了月线，成交金额2986亿元。不过中小型股今天的走势是相对抗跌的，柜买股市虽然今天同步开低，但是在盘中是有一度翻红的，只可惜还是抵不过卖压，中场依旧收跌0.1%。先来看到今天最弱的就是 AI 股了。AI 股再度陷入修正，但是明明昨天辉达股价才刚刚创下5周新高，就看到路透社报道，拜登政府正在考虑要禁止中国企业透过设在海外的子公司来获得美国的 AI 晶片，导致今天指标股广达大跌超过半根停板，而技嘉的跌幅也有超过4.7%，失守了月线。其他像是双鸿、微星、伟创、华硕、凌群等等，都是下跌超过3%的幅度，而其中伟创更是失守100元关卡。不过呢，今天尾盘有电子全指股的拉抬，也让指数跌幅收敛。先来看到全王台积电，台积电在今天上涨3块钱，收在553块钱，贡献大盘的指数就有25点。主要是因为经济部长王美花证实，台积电美国厂已经收到了美国的豁免权，延期1年，可以向台积电的中国厂供应美国的晶片设备，激励今天台积电的股价逆势上涨0.5%。另外扮演撑盘要角的还有联发科跟鸿海。先来看到联发科。联发科今天股价上涨超过3%的幅度，股价创下了16个月来的新高表现，拉抬指数也有11点之多，还率领了 IC 设计族群逆势向上，像是创惟、矽力 KY 这些涨幅都有在8%以上。其他看到金利科、系统、身家电子这些涨幅都在4%到6%以上。再来看到鸿海，鸿海的表现今天也是逆势小涨0.4%。消息面就看到鸿海豪砸了75亿元，抢着进驻中攻的云宇宙 AI 园区，也同步激励了2515的中攻，今天股价直奔涨停板11.15块钱。除此之外，今天观光股的表现也是相当亮眼。台北国际旅展下个月的3号到6号就要登场了，市场看好出境旅游市场的疫后红利是持续延烧，这个全年最大的档期的旅展有利于旅行社股的业绩拉出长红表现，也带动今天不少旅行社股是提早庆祝，再加上不少旅行社最新的业绩表现都非常的不错，像是今天攻上涨停的山富，9月营收年增15倍，直接冲破了历史新高，还有五福9月营收年增超过32倍。今天股价大涨超过7.2%，而另一档攻上涨停的亚明 KY 则是受惠于处分利益，它处分了上海先宗林7%的股权，挹注每股纯益大约1.71块钱，激励今天股价飙涨，飙上了涨停板23.75块钱。而台股今天虽然转为小跌，但是看到土洋法人全部都转为卖超，外资结束了连续2天的买超，今天卖了61亿元。投信更是结束了连续48天以来的买超记录，今天转卖6亿元，剩下的自营商不离不弃，今天连续第5天加码了1.2亿元，合计3大法人总共卖超了65.7亿元。再来看到今天主力卖超的个股，1到5名有元大高股息、国泰永续高股息、伟创、元大美债20正2、群益台湾精选高息。元大沪深300正2、长荣航、广达、富华台湾科技优息跟富华富时不动产有超过1半以上都是 ETF。而今天主力逆势加码的个股，1到5名的有中石化加码了23000多张，中工加码了16000多张，裕隆加码了15000多张，中信关键半导体、台积电都加码了9000多张以上。其元大 S&P 原有反一、联电、永丰金、荣运、金源电子。
再来看到中国公纸在旺季的带动之下是频频调涨，即使现在中国已经过完了11长假，但是涨势还没有熄火。以瓦楞原纸来看，从8月底9月初以来，涨幅累计超过5%，而废纸也是同步上涨，上涨超过3%。而这个涨价效应也反映在台湾国内造纸厂的营运表现。就有分析师指出，第4季的传统旺季需求看增，会扩大涨价效应。一箱箱的纸箱堆满邮局，网购商机推升纸箱需求量。受到通膨、国际原物料价格攀升，去年9月到今年8月，台湾出口连12黑，从工业用纸到民生用纸价格都蠢蠢欲动，使得业者采购成本、国际运费逐年上扬，包装纸箱平均涨幅约6%。纸箱的部分，那因为原物料的一个调涨，那因为我们公司所有的这些纸箱都备有安全的一个库存量，因为在我们编列的预算的额度内来采购，那当然如果这部分有一些成长的部分，我们可能会相关的成本这部分会再增结。国际废纸价格居高不下，继中国纸厂9月以来，中小型纸厂响应全面性涨价。11长假后，下游的纸板、纸箱也跟涨约3%到5%，而中国公纸涨价效应也陆续反映在国内造纸厂的营运表现。80%营收来自中国市场的荣成，9月营收达40.47亿元，永丰余64.43亿元，接连2个月呈现月增。正隆营收35.2亿，年增2.1%。三大公纸厂在两岸都有产销基地，依照中国瓦楞纸价格走势，这波涨幅至少超过人民币200元。业者预期纸厂获利修复可期。即将有过年的一个时间，我们有总统、立委的选举这一块的。那对一般的其他的这个国内消费型的纸品是会有一些挹注的一个情况，还是要看需求的一个表现。那这个才是他们能不能调涨的一个主要关键。今年9月，台湾公纸市场终于迎来外销中纸12黑的好消息，业者看好步入第4季节庆消费带动内销需求看增，渴望缓和业界竞价抢单。若外销力道持续转强，也让台湾公纸有涨价的空间。记者徐杰、林秋强台北采访报道。国内近年来缺蛋的问题不断，而农业部透露不排除要调降进口蛋的关税，却引发了本土蛋农的忧心，担心会影响到国内的产销失衡。而对此，国产蛋大厂认为，要解决缺蛋，必须要从根本来提升国产蛋的竞争力。现在包括了卜蜂、福寿都扩大了蛋鸡产量，而大成集团更是斥资了10亿元，打造高科技蛋品加工厂。鸡蛋大军仿佛 SPA 沐浴般，经过冲刷、消毒、紫外线除菌层层关卡，变身焕然一新的洗选蛋，直击全台第一座导入先进科技的蛋品加工厂，派出无人轨道、机械手臂，将大量鸡蛋装载运送，取代过去人力搬运的耗时耗力，产能效率瞬间升级。而一眼望去，占地超过3000坪的塔式仓储，能看见每日惊人的产蛋规模。台湾洗选蛋的市占率逐年在攀升，代表需求和供应都很庞大。而在这一座蛋品加工厂，可以容纳400万颗的鸡蛋，也因为导入了所谓的智慧仓储系统，用全自动的方式来扩大产能利用率，光是每1个小时就可以处理38万颗的洗选蛋。国内畜产饲料龙头厂斥资10亿元新建蛋品加工厂，在这里生产出台湾第1颗与日本同等级的生食级鸡蛋。咕噜的蛋黄铺在饭上，浑圆饱满，好诱人。而要成为能生食的蛋，标准比起洗选严格更多，需要从前端的饲料养殖到洗选加工及最后的物流销售，全程溯源，管控品质。除蛋间也都是有温度的掌控，那蛋的品质很好，鲜度是足够的。我们拉到洗选厂，我们才会去用最快的速度把它洁净出来、洗出来、消毒出来，然后带给消费者。采最严格的生产标准，因此成本高上许多，单1颗就要价20元，却也多了一项更安全的生食蛋选择，重振消费市场信心。尤其国内近来在进口蛋食安争议下，国产蛋买气变高，让蛋价维持产地价每台斤45.5元，批发价每台斤55元的历史高点。只不过距离国人每日需求量还是有约60万颗的供应缺口。这个缺蛋的机会应该还是看起来蛮大，因为现在对进口蛋大家没信心，那这个对台湾将来可能会蛮严重。至于蛋价，应该
会起会跌都会是跟这个市场供需，但因为原物料大幅涨啊，所以蛋价要跌到以前很便宜的那个状况是比较难。也因国内连年出现蛋荒，农业部12号传出不排除要严拟季节性调降进口蛋关税，就引发了本土蛋农担忧权益受损。对此，国产蛋市占最高的大成集团认为，从长远来看，最重要的是增加国产蛋的竞争力。而为了要有效提高产量，除了埔丰、福寿扩大饲养蛋鸡、密地建厂，大成也力拼蛋品产业链一条龙，要强化蛋鸡的产业品质，也从根本解决缺蛋难题。记者蔡江油彩人彰化采访报道。